东海太守，秦谭郡，汉高更名。明帝师淮北，侨立青州虞干虞县。太史7年，又立东海县属东海郡，又割干减至玉县。立西海郡，并立侨青州。领县2，户2411，口1万3941。去州水1000，6800，去京都水1000，6670。襄奔令，汉旧县。PG 678。干虞令，前汉属琅邪，后汉属东海。魏省，晋武帝太康元年复立。东莞太守，晋武帝太始元年，分琅邪吏。咸宁3年，复以河琅邪，太康10年复立。领县3，户887，口7320。去州600-700。去京都水2000，路1400。举令，前汉属城阳，后汉属琅邪。孝武大明5年改为常。朱令，前汉属城阳，后汉属琅邪，晋太康的治属城阳。东莞令，汉旧县。东安太守，东安故县民，前汉属城阳，后汉属琅邪，晋太康的治属东莞，晋惠帝分东莞吏。领县3，户1280。15，口11755。去州600-700，去京都路1300。盖令，前汉属琅邪，后汉属泰山，晋太康的治属乐安。孝武大明5年改为常。兴泰令，卫立，属泰山。发干令，汉旧名，属东郡。太康的治吴江左来配。琅邪太守，秦立。领县2，户1818，口8243。去州6400，去京都水1500，路1100。废令，前汉属东海，后汉属泰山，晋太康的治属琅邪。及丘令，前汉属东海，后汉晋太康的治属琅邪。淮阳太守，晋安帝义熙中土断立。领县4，户2850。15，口15363。去州水600，六500，去京都水700，路550。矫成令，晋安帝义熙中土断立。晋宁令，故属记名，刘裕来配。肃裕令，晋安帝立。上党令，本刘裕郡，并省来配。阳平太守，阳平本县民，属东郡。未分东郡及魏郡为阳平。PG 679。郡，故属司州，刘裕来配。永出郡国，又有领丘县，别治。今领县3，户1725，口13330。馆陶令，汉旧名。阳平令，汉旧名。濮阳令，本刘裕郡，并省来配。济阴太守，汉景帝立，属兖州。刘裕许土，因割得为境。领县3，户2350，口11928。虽陵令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属下邳。孝武大明元年度。定陶令，汉旧名。孝武大明5年改为常。顿丘令，属顿丘，刘裕割配。北济阴太守，孝武孝建元年生立。领县3，户927。口3810。成武令，前汉属山阳，后汉晋太康的治属济阴。封令，汉旧名，属沛。孝武大明元年复立。离胡令，前汉属东郡，后汉晋太康的治属济阴。中离太守，本属南兖州，晋安帝分立。按汉九江郡，晋淮。南郡有中离县，即此地也。领县3，户3272，口17832。去京都路620，水1030。燕县令，别见，故属东燕。刘裕因配。
朝歌令，本属河内，晋武帝分河内为籍，又属焉。刘玉英配。乐平令，前汉约卿，属东郡，章帝更名，晋太康的治。5. 刘玉英配。马头太守，属南豫州，故淮南当涂县的，晋安帝立，阴山。行吏名。领县3，户1332，口12310，去京都水1750，路670。余县令，汉旧名，属梁郡。刘玉英配。PG 680。临县令，晋安帝立。济阳令，故属济阳。刘玉英配。新昌太守，后废帝元徽元年立。顿丘令，二汉属东郡，魏属阳平，晋武帝太始2年，分淮阳至顿丘郡，顿丘县又属焉。江左刘玉立，属秦。先又沛县。元嘉8年并顿丘，后废帝元徽元年度属此。古熟令，前汉吴，后汉晋属梁。永出郡国，和徐至，并属南梁。后废帝元徽元年度。暂令，汉属沛，晋属谯。文帝元嘉8年，自南谯度属溧阳。后废帝元徽元年度属此。南兖州刺史，中原乱，北周流民多南渡，晋成帝立南兖州，既至京口。时又立南青州及并州。武帝永初元年，省并南兖。文帝元嘉8年，使割江淮间为境，至广陵。永初郡国，领14郡。南高平，南平昌，南济阴，南濮阳，南泰山，济阳，南鲁山郡，今并属徐州。又有东堰郡，江左分濮阳所立也，领堰县，前汉曰南堰，后汉曰堰，并属东郡。太康的治，属濮阳。白马、平昌、考城凡4县。文帝元嘉18年，省考城并堰。19年，省东堰郡为东堰县，属南濮阳，后又省东堰郡。南东平郡领范、蛇丘、历城凡3县。高密郡领淳于、前邹、银陵、宜安凡4县。南齐郡领安西、临淄凡2县。南平原郡领平原、高唐、池平并别县凡3县。济民郡江左立领营城、晋宁、江左立凡2县。雁门郡汉旧郡领楼烦、别县、阴管，前汉做官，后汉晋做管也。广武，前汉属太原，后汉晋太康的治，属雁门也。郭、马邑并汉旧名。凡5县。凡7郡，23县，并省属南徐州。朱桥郡县合治右。有钟离、雁门、平原、东平、北配5郡。钟离今属徐州。雁门领楼烦、阴管、广武3县。平原领池平、临淄、营城、平原4。PG 681县。东平领范、朝阳、历城3县。北配领符离、萧、象、配4县。符离，汉旧县。余并别县。凡14县。起居住，元嘉11年，以南兖州东平之平陆并范，受章并朝阳、平原之记名。晋宁并营城，先是省济民郡为县，高唐并池平。按此5县。元嘉11年所省，则平陆、受章一在，永出郡国治，而无此。2县未详。徐至有南东平郡、领范、朝阳、历城、楼烦、阴关、广武、池平、营城、临淄、平原10县，则是雁门、平原并东平也。孝武大明5年，以东平并广陵。宋右乔立新平、北淮阳、北济阴、北下邳、东莞5郡。元嘉28年，南兖州袭至。
盱仪30年，省南兖州并南徐，其后复立，还至广陵。徐至，领郡9，县39，户31115，口159363，百62。宋末领郡11，县44，去京都水250，路180。广陵太守，汉高6年立，属金国；11年，更属吴、景帝。4年，更名江都国；武帝元寿3年，更名广陵，旧属徐州。晋武帝太康3年，至淮阴故城，后又至射阳，射阳别建。将作，至广陵。永出郡国，又有余。前汉属临淮，后汉省临淮属广陵。文帝元嘉13年并江都也。肥如、陆、真定、新市5县，并2汉旧名。肥如属辽西，陆属上党，真定前汉属真定，后汉省真定属常山，晋亦属常山。新市2汉，晋属中山。永出郡国，云4县本属辽西，则是晋末辽西侨郡省并广陵也。何有？肥如、新市、徐与今同也。今领县4，户7744，口45613。广陵令，汉旧县。海陵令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、晋属广陵。三国时废，晋武帝太康元年复立。高邮令，汉旧县。三国时废，晋武帝太康元年复立。PG 682。江都令，汉旧县。三国时废，晋武帝太康6年复立。江作，右省并余县，元嘉13年复立，以并江都。海陵太守晋安帝分广陵吏。永出郡国，属徐州。领县6，户3626，口21660，去州水130，路同；去京都水390，路同。建陵令，晋安帝立。临江令，晋安帝立。如皋令，晋安帝立。宁海令，晋安帝立。蒲涛令，晋安帝立。临士令，明帝太裕元年立。山阳太守，晋安帝义西中土断分广陵吏。按汉景帝分梁为山阳，非此郡也。永出郡国，属徐州。领县4，户2800。14，口22470，去州水300，路同；去京都水500，路同。山阳令，射阳县境，地名山阳，与郡俱立。盐城令，旧曰盐渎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、晋属广陵。三国时废，晋武帝太康2年复立。晋安帝更名。东城令，晋安帝立。左乡令，晋安帝立。盱仪太守，盱仪本县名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属下邳，晋属临淮，晋安帝分立。领县5，户1518，口6825。去州水490，路290，去京都水700，路500。考城令，别简。阳城令，晋安帝立。直读令，晋安帝立。信都令，信都虽汉旧名，其地非也。的在河北，宋末立。PG 683。虽陵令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属下邳，晋太康的治吴。宋末立。秦郡太守，晋武帝分扶风为秦国。中原乱，其名南流，即居唐邑。唐邑本为县，前汉属临淮，后汉属广陵，晋又属临淮。晋惠帝永兴元年，分临淮怀陵立唐邑郡，安帝改唐邑为秦郡。永出郡国，属豫州，元嘉8年度南兖。永出郡国，又领陵。图，晋、宋立、平丘、汉旧，属陈留，晋太康的治吴。
外黄，汉旧名，属陈留。配雍丘、郡夷、顿丘、别见、樊。期县。河吴雍丘、外黄、平丘、配徐右吴郡夷。元嘉8年，以配并顿丘。后废帝元徽元年，割顿丘属新昌。领县4，户3。1333，口15296。去周水241。路180，去京都水150，路140。秦令，本属秦国，刘裕立。文帝元嘉8年，以领土并秦，以外黄并郡夷。孝武孝建元年，以郡夷并秦。义陈令，江左立。魏氏令，汉旧名，属陈留。文帝元嘉8年，以平丘并魏氏。怀德令，孝武大明5年立。又以溧阳之乌江，并此为2县。历临江郡。前废帝永光元年，省临江郡。怀德即驻郡治乌江。还本也。南配太守，配郡别见，何志云；北配新立，徐云南配。永。出郡国，又有符离、萧，并别见、竹邑，前汉曰竹。礼其曰：今邑也。后汉曰竹邑，至晋并属配。祝丘，前汉属梁，后汉。晋太康的治，属配。4县。祝丘至无锡，余并至广陵。文帝元嘉12年，以北配郡竹邑并祝丘、和、徐并无此2县，不详。起居住，孝武大明5年，分广陵为配郡，置肥如县。10. 吴复肥如县，当是肥如故县处也。2汉晋太康的治，并无肥如县。配郡一事大明5年以前省，其实又立也。今领县3。PG 684。户1109，口12970。萧县令。别见。襄县令。别见。沛县令。别见。兴平太守，明帝太史7年立。江阳令。郡同立。海安令。郡同立。北淮阳太守，宋末侨立。晋宁令。别见。宿豫令。别见。角成令。别见。北济阴太守，济阴郡别见，宋师淮北侨立。广平令，前汉临淮有广平县，后汉以后无。定陶令。别见。阳平令。别见。上党令。别见。渊巨令。别见。馆陶令。别见。北下邳太守，下邳郡别见，宋师淮北侨立。同县令。别见。下邳令。别见。宁城令。别见。东莞太守，东莞郡别见，宋师淮北侨立。莒县令。别见。诸县令。别见。东莞令。别见。博人令，汉旧名，属赵国。宋师淮北侨立。PG 685。兖州刺史，后汉至山阳昌邑，魏晋至领丘，武帝平河南。至华台，文帝元嘉13年，至邹山，又继至彭城。20年，省。兖州分郡属徐、冀州。30年6月复立，至峡丘。2汉山。阳有峡丘县。永出郡国，有东郡、陈留、濮阳3郡，而无阳。平。东郡领白马，别见、梁城。2汉东郡有聊城县，晋太康的治，无以此事。东堰、别见3县。陈留郡领酸枣，汉旧县、小黄、雍丘、白马、襄邑、魏氏6县。郡县并别见。濮阳郡领濮阳、领丘，并别见2县。宋末师淮北，侨立兖州。继至淮阴，
淮阴别县。兖州领郡6，县31，户29340，口145,581。泰山太守，汉高丽。永出郡国，又有山池，别县，来吴。汉旧名太原，本郡侨立此县3县，而无据平县。今领县8，户8177，口45581。去州路800，去京都路1800。奉高令，汉旧县。据平令，汉旧县。营令，汉旧县。牧令，汉旧县。南城令，前汉属东海，后汉晋属泰山。武阳令，汉旧县。梁父令，汉旧县。伯令，汉旧县。高平太守，故梁国，汉景帝中6年，分为山阳国、武帝建。元5年为郡，晋武帝太始元年更名。永出郡国，及徐并又有。任城县，前汉属东平，章帝元和元年，分东平为任城，又属焉。晋亦属任城。江左省郡为县也。后省。今领县6，户6358，口21112。去州路220，去京都。Total 底线 lines 0。Export 底线 trimmed。By XLM 3 Exporter 3.81015